Hello， 大家好。今天我有点小无聊了，也不是无聊，最主要就是想拍这个视频。然后我今天一大早待在家里面，然后整个妆也没有化，然后脸也觉得肿肿的，就是想说，即使有时候你不一定要出门的话，有可能就做一些琐碎的事，但是你还可以把自己做得很整洁。但我又不想花太多时间在这个化妆上面，所以说今天这个妆容就是给你们那些有一些小懒惰又想让自己put together， 怎么说呢，就是你想可以走得出去 presentable 这样子的话，你想要的妆容简单快速一节五分钟之内搞定，比较清淡的眼妆，着重于我的睫毛的立体感，还有脸部的一个修饰。所以说话不多说啦，让我们看看我是大清早怎么化这个妆的咯。지말아요아직은잘모르잖아요사실조금은두려운거야그대미안해요우리약속하지말아요내일은또모르잖아요하지만이말나는진심이야그대좋아해요언제부터였는지가뭄이없어진우리이제마치진빠진김빠진콜라같이무감각해진저느낌서로향한저눈질귓가사랑에난목매지않아 Don't wanna try no more 너무찾아서후회요잊혀지는저달빛아래로그댈찾아서후회요끝이어딘지모르겠지만생척하는겁쟁이못된양아치거울속에너 Just a loser 외톨이상처뿐인모자리더더운쓰레기거울속에넌 I'm a 솔직히세상과는어울린적없어홀로였던내게사랑따위벌써잊혀진지오래지시간속에더이상은못듣겠어해망친사랑노래너나나나그저길들여진대로각본속에놀아나는슬픈비에로난멀리와버렸어 I'm coming home 이제다시돌아갈래어릴적제자리도그 느
여자들과의 내 실수 하룻밤을 사랑하고 해뜨면 실증 책임지지 못할 나의 이기적인 기쁨 하나 때문에 모든 것이 망가져버린 지금 멈출 줄 모르던 나의 위험한 지추 이젠 아무런 감흥도 재미도 없는 기분 나 벼랑 끝에 혼자 있네 I'm going 하지만 난 위엔 이별 계속 반복되는 시련 더는 의미를 찾을 수 없어 어리석은 미련 사랑해 好啦，这就是我最后完成的这一个很简单的妆容，然后这个妆容最主要就是要突出的是你的睫毛很 bling bling， 你看我也用很简单的眼影，很简单的卧蚕，然后就一步搞定，这次只用了一把刷子，不管是定妆、扫腮、红膏、光修容都用这个一步，你可以从浅色用到淡色，在你想要早上快速上妆的话，一把色拉刷子就够了。对，就是这样子一个很简单的妆容，而我现在有忘了擦我的唇膏，让我来挑一个比较自然的吧。今天整个妆容就是想走自然的感觉，然后这一个是 YSL 的22号色，不知道看得到吗？哦，23号色，然后是一个橘色的，你看一下，就是不是太夸张，比较自然，每天可以用的颜色。就稍微上一点在唇部周围，也是很显气色的一个颜色。对，如果你想要再更加亮丽的话，可以根据换不同的唇彩和唇膏，然后在一天中做出不一样的妆感效果。这就是我今天要给大家分享的5分钟之内超快速简单轻易妆容。好，那就这样啦，我们下次再见，拜拜。